这个许愿啊？我最大的心愿已经在我身边了。恭喜你，为我们的幸福未来又上了一道保险。小姑娘，是我先喜欢你的。承认了吧？在我眼里，怎样都不可能。不美。这是我人生中第一次看日出，好浪漫。以后还会有更多的日子。我不敢保证以后我们的生活一定会一帆风顺，但是我敢保证。无论好坏，我一直都在，我一直都陪着你。